山越岭，飞奔千山万里，永远是那么的神奇。征服大地，你是天下第一，多么可爱的神驹，豪气荡漾，跨过多少岁月，你是草原上的奇迹。要拔声有拔声，接下来要唱羊的歌。羊，哎，还有羽毛牛尾虾。好，那你们要听什么歌？小羊儿，包青天，有吗？同意吗？有人点包青天，同意吗？只能暂时讲我的。OK， 有五个人就算了。啊？别说啊。我们的讲了啊，白云，白云飘飘 ，F， 白云，白云，有 objection 啊，所以包青天没了。我现在唱歌还要真辩呀，这边提出，然后那边抗议呀，你管？有人反对就不能唱，好吧？人来尊重，好。对，来，
白云好不好？赞同白云的，掌声鼓励听一下。哇，这是七十年代，对，很明显，你看，一样，因为你只有一个人啊，所以我比较不怕的。少数服从多数，好不好？是，因为那边可叫我走不出去。来，白云。雄壮的歌比较适合我唱，什么歌？这条歌叫《林老伯》，没有了，山南山北走一回。好、哦，谢谢老师们。
去不复回，我要赢得胜利回，大地响起一声雷，来捧场。